总统普京抛出了停战条件，这内容是什么呢？请问郑安。好的，没有错，主播，为期两天的乌克兰和平峰会呢将在今天稍后登场。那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也已经在周五搭机抵达瑞士了，预计将有90个国家呢出席这次会议，其中一半都是来自欧洲，但俄国并不会出席。那瑞士政府表示，这场峰会的目的就是提供一个论坛，让全球领导人讨论如何根据国际法还有联合国宪章呢寻找乌克兰通往公正和持久的和平道路。不过抢在峰会前夕开场前夕呢，俄罗斯总统普京再次抛出两项停火的先决条件，第一就是要求乌军撤出4个被占领州，包含顿内茨克、卢甘斯克、赫尔松和扎波罗勒。那第二就是要求乌克兰宣布放弃寻求加入北约。那普京强调，乌克兰的未来的存在啊存活取决于撤回部队，采取中立立场，并开始和俄罗斯谈判。如果拒绝提议的话，战况局势只会恶化。而且普京说，这个提议呢，并非是暂时停火，而是永久终结冲突。当然，对于普京提出的停火条件呢，乌克兰是立即拒绝哦。泽伦斯基在接受意大利媒体专访时，是用三个字回绝：不可信。他说他不相信普京下的最后通牒，指出普京这次开的条件跟他先前提出的提议的内容啊没有太大的不同。那泽伦斯基更强调更将普京啊跟希特勒相提并论，认为普京主张的完全代表纳粹主义的复兴。那指控现在要求乌方给出自己部分的领土啊。普京未来只会要求更多，那就如二战时希特勒曾说，给我捷克斯洛伐克的一部分，然后一切就会结束。结果事后呢，希特勒还是侵略了波兰等其他国家，所以证实自己所说的是谎言。那泽伦斯基日前在意大利召开的 G7 峰会上呢，就透露他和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通过电话，泽伦斯基对他强调，乌克兰要求的和平方案是要求领土完整、主权、核安和粮食安全，以及俄罗斯全面撤军。不过将在今天召开的乌克兰和平峰会呢，中国大陆和俄罗斯都不会参加，是否能成效达成真正的和平呢，有待观察。好，确实我们在看到，那今天同时呢也是这个 G7 领袖峰会的最后一天了，他们宣布了美国要扩大制裁，这是300多项的制裁清单，而且包含了俄罗斯的央行，具体有哪些制裁措施呢？再请问郑安。好的，没错，刚刚提到的 G7 峰会呢，美国在峰会前夕呢就宣布扩大对俄罗斯的制裁，祭出新一轮包含300多项的制裁清单，目的就是阻止中国大陆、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土耳其等国的个人和公司呢，帮助莫斯科规避西方的制裁，其中包含资讯科技、航空相关公司啊，还有汽车制造厂等等。那外国金融机构如果有和受到制裁的俄国实体做生意的话，也会受到波及。那经过欧美多轮的出手，俄罗斯受制裁的实体呢，是已经增加到超过4500家。那这次另外一个打击的对象是10多个跨国的黑金买卖网络，就是为了防止俄罗斯把黄金用作于制造无人机拿来打乌克兰，也打击生产化学武器的关键物品，例如光学制品啊，还有半导体等。那遭到美国扩大制裁啊，俄罗斯央行宣布人民币对卢布的汇率呢将成为其他货币兑换的基准，那这让莫斯科和北京之间的经济关系是更加的紧密。那俄罗斯主要证券交易所也发出声明，指出13号暂停美元和欧元的交易和结算。那俄国的一名分析师就预测，与制裁前的水平相比啊，卢布将来在未来几天将下跌3%到5%。那么这一个消息一传出啊，是引发俄国民众陷入恐慌，开始疯抢美元哦。那社群媒体上已经有众多影片显示，俄罗斯居民在银行外是大排长龙等着买美元。那已发布有关俄罗斯经济和银行最新消息的一个 Telegram 频道指出啊，许多银行的美元汇率呢是正在飙涨，当地一间银行就喊出1美元兑200卢布的汇率来卖出美元哦。那来参考一下11号交易日当天的收盘数据，莫斯科交易所的汇率是1美元兑89.1卢布，这就可以看得出来为何民众在逢抢美元。以上主播。好的，以上俄乌的资讯，我们感谢郑安。
好，再来看到是换个话题了，是全球足球迷都很期盼的这个欧国杯今天在德国开打了，但是呢赛前却传出了发现可疑物，因此当局呢就立刻的封锁现场疏散球迷。而这次欧国杯在德国举行，第一场是德国对战苏格兰，不过开赛前在柏林议会附近的球迷观赛区发现可疑物，柏林警方紧急封锁区域疏散球迷，所幸经过检查之后状况已经排除，观赛区重新开放，而这也是德国暌违18年再度举办大型国际赛事，当局加强维安层级，提高警觉。的一个客家菜，像三角圆真的变成一个，真的很好吃，必打卡的点。这种美式的露营车，全台湾只有这里有，全亚洲也只有这里有。天菜就这样吃，暑假预备备，苗栗经典路线总复习。我们跟着中兴大学研究团。